该称本君，帝君。我堂堂一个青丘女帝君，不要你看谁的面子。青丘女君，岂是你们能拦？本君倒想问你，今日这笔账该怎么算？再中一句小白身染重症，我就打得你身染。你是北海水君，你的阶体还没有我高，你凭什么要拦我？我昔日带兵过来，气户内又不讲道。先别急着起来，我还有几句话要提点你。季恒帝君犯了何等大罪，让你如此的？何有二话？你一族陪葬，永生永世不得再上天。区区镇可流，也敢在本帝君面前放肆？是你欺负我青丘的，我骂你几句你还受不住吗？我教你，国君可受得起？这帮君上的情人，一文不值。连本君的恩赏都敢退回来，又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。我这个上神就算是闭上眼睛，也能将你身边这堆废物杀个干净。他不会上殿下也是奉明朕了吧？他敢？为了那灯，我才饶你不死。怎么？我刚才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你年纪轻轻叫我一声姐姐，叫得我心里不太舒服。只因我300年前化身了一个凡人，脓包了血，就准许你这个小神仙来夺我的眼睛，诓我跳诛仙台吗？我平生最恨人百般痴缠，以死相许。你说是你自己亲自动手，还是本上神替你动手？